上和粉丝分享生活的胡歌，近日因为好友古力娜扎上综艺节目，他也特别发文隔空为他打气，因为古力娜扎和高瀚宇在节目成为搭档，因此特别发文请大家帮忙想口号，而胡歌也特别为好友古力娜扎宣传。不过发文中所写下的转发文案四字也被网友质疑是将别人给的内容复制贴上，因此纷纷提醒他赶快改一下文案，结果没多久他则把贴文改成我转发的文案，让网友笑说怎么还是错，一般人都是把转发文案给去掉，哥怎么是多加了一个我，赶紧编辑一下吧。而古力娜扎看了则亲自留言谢谢哥的转发文案，不错，红包收一下，被网友们大赞女神的神回复，直接化解尴尬啦。